但是你要，但是你会画人要画。我们会有11月份的时候带回去，就是放在那个照相的是11月份，可是确定的时间不晓得，问一下神父啊。神父，我们去台北的时间会是什么时候？就是小孩子们11月19号，所以他们也可以到现场。他12岁的时候第一次学画画，然后这是他画的第一张。他练了好多年以后。